美国主导的环太平洋2024联合军演27号正式开启，将持续至8月1号。今年由隶属于太平洋舰队的美海军第3舰队司令约翰·韦德担任联合特遣队指挥官。值得警惕的是，其中一场科目被认为是模拟击沉解放军军舰。中国国防部回应称，美方妄图通过所谓军演吓阻中国军队，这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 根据美海军发布，此次环太平洋2024在美国夏威夷岛屿及其周边地区举行，共有来自29个国家的40艘水面舰艇、3艘潜艇、14国的陆军部队、150多架飞机以及超过25000名官兵参加。相较2022年的26国38艘舰艇的阵容，本届环太军演规模更大。 作为世界上最大规模的多国海上演习，环太军演始于1971年，由美国太平洋舰队2年主办一次，今年是第29次。此前，岛内绿营媒体曾炒作称美方可能邀请台军参演，但与美方宣称支持台湾地区参加世卫大会一样，最后不了了之。分析指出，这种说辞很明显是民进党当局的舆论战手法。假如美方邀请台军参加环太军演，将是触碰中方红线中的红线的行为，后果极其严重。 美军新闻稿显示，此次环太军演科目包括反潜战、多舰水面战、多国两栖登陆以及航母打击群对抗实弹部队的多轴防御等。其中，击沉科目是重头戏，参与方使用反舰武器对目标舰艇进行实弹打击。外界注意到，该科目每次选择的靶舰都暗含小心思。今年的靶船是一艘已退役的美军4万吨级塔拉瓦号两栖攻击舰。美国智库国际评估与战略中心高级研究员理查德·费舍尔宣称，塔拉瓦号的大小与解放军两栖攻击舰大致相同，因此这次军演意在向中方传达，美国有能力在台海战争中快速击沉解放军的075型两栖攻击舰。根据美国军事新闻网站战区报道，这是环太军演时隔10年再次使用退役的两栖攻击舰作为靶舰。分析指出，两栖攻击舰通常用于在敌方沿海地区进行作战时，在战线后方提供空中与水面支援，以及舰载机的起降，在海军中的地位仅次于航母。大型两栖攻击舰更是衡量一国海军远洋投送能力的重要装备。目前在西太平洋地区拥有这类装备的只有中国、日本和韩国等少数几个国家。2021、2022年分别入列中国海军的头2艘075型两栖攻击舰海南舰、广西舰，均为4万吨级，配备了直通甲板和坞舱、可搭载直升机、气垫登陆艇等两栖作战装备，具备立体登陆作战能力，也被外界视为解放军进行夺岛作战的重要利器。因此，美国大张旗鼓的炒作在环太军演中击沉一艘4万吨的两栖攻击舰靶船，值得警惕。对此，在27号的国防部例行记者会上，针对此次环太军演这一科目设置的潜在意图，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表示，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解决台湾问题是14亿多中国人民自己的事，不容任何外来干涉。美方妄图通过所谓军演吓阻中国军队，这完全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击沉实际上是军演的常规科目之一，但近期美国主导的演习屡屡炒作。今年5月，在美菲肩并肩联演期间，美国和菲律宾军队在澳大利亚空军侦察机支援下，发射了一连串高精度火箭弹、炮火和空袭，并击沉了一艘模拟敌舰。当时美菲媒体炒作，这艘靶船是一艘改装做军事用途的退役商业运输船，由一家中国船厂制造。有观察指出，美军屡屡设置击沉科目，实际上是在南海及台海问题上拉小圈子、搞阵营对抗的宣传战手法，以及为军事介入做准备。但对于中国而言，这也是一个很好的观察机会，能通过其行动的部署来了解对方的战术手段，对制定应对方案有帮助。环台军演的代表意义在哪里？真的是为台海安全吗？没有啊，他今天要炸毁的是4万吨级以上的军舰，他今天要告诉你的是要把整个变成无人机地狱。我看不出来这些所谓的西方国家哪一个真心的为我们台海中间的和平在做努力，没有，只有2个字叫拱火。最后的目的只是为了民主党要选举，然后大家可以拿到选票，拍拍屁股就走了。结果呢，谁倒霉？我们倒霉，股票下跌，能源短缺，被封锁了，军事演习，
剩下受苦的还是台湾人。另据美媒报道，新上任的美军印太司令部司令帕帕罗近期还透露，美军将实施一项名为“地狱警官”的计划，以应对来自中国大陆的攻击。他宣称，想利用一系列机密能力，把台湾海峡变成无人地狱，这样我就能让他们1个月的生活变得极其痛苦，从而为美国争取到时间去做其他事情。在月初的新加坡香格里拉对话会上，帕帕罗还宣称，这是挫败大陆武力攻台行动的关键。届时，通过大规模使用无人机、无人艇和无人潜航器，将台湾海峡变成无人地狱。根据美国国会已经拨款的复制计划，美军已经为此投入10亿美元。对此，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27号回应称，美方一些人为了以台制华，不惜把台湾海峡变成人间地狱，极为丧心病狂。这也再次表明，台独分子妄想以美谋独，终难逃脱棋子变弃子的命运。那些叫嚣要把别人的家园变成地狱的人，首先要做好自己先下地狱的准备。中国人民解放军一向是敢打硬仗，能打胜仗。对于一些人的威胁与恫吓，我们从来就不吃这一套。法国国际电台在报道骇人听闻的美军地狱警官计划时指出，这与美方的战略模糊相违背。报道指出，拜登在其任内多次表示将派遣美国军队以保卫台湾，但其后美国国务院也多次出来灭火，称美国坚持一中政策不变。拜登近期也在接受《时代》杂志采访时改口称，这将视情况而定。法国国际电台还指出，特朗普似乎不太可能出兵干预台海。他在任期间曾对一位共和党参议员说：“如果中国发动攻击，我们什么也做不了。”大陆事务部门宣布将赴陆港澳旅游警示提升为橙色。那么这背后的政治意图，您觉得是什么？其实对此，赖清德当局已经是不打自招了，说此举就是为了反制大陆早前发布的关于依法惩治台独顽固分子、分裂国家、煽动分裂国家犯罪的意见而来的。而在我看来，赖清德当局可谓是居心叵测，极其阴险。大陆已经反复说过了，出台这份意见的目的，只是为了打击极少数顽固台独分子。然而，赖清德当局却向全体台湾民众发出了旅游警示，也就是说，大陆只是想震慑一下一小撮顽固台独分子，赖清德就反过来以此来恐吓全体台湾老百姓。这背后的邪恶之处就在于，赖清德当局故意混淆视听，将一小撮顽固台独分子跟绝大多数台湾老百姓画上了等号，混为了一谈。当大陆准备精准打击一小撮顽固台独分子的时候，赖清德当局却将这一小撮顽固台独分子混在了绝大多数台湾老百姓当中，甚至是将绝大多数台湾老百姓推到了最前线来为自己挡子弹。除此之外，我们还知道，过去这些年来，大陆在处理台湾问题的时候，不仅会将台独分子与绝大多数台湾老百姓给分开来，而且为此制定了一手软一手硬，软的更软，硬的更硬的基本策略。这样做既可以起到反毒的作用，同时还可以起到通过两岸民众之间的交往与心灵契合，来促进两岸和平统一的作用。而在大陆将一小撮顽固台独分子跟绝大多数台湾老百姓做分开处理的时候，赖清德当局却将他们故意混淆在了一起。因此赖清德当局此举还有另外一个险恶用心，那就是刻意破坏大陆处理台湾问题的基本策略。那面对赖清德当局故意将绝大多数台湾老百姓推到火线，为巩固台独分子挡子弹的做法，大陆又应该如何来应对呢？其实，在这一方面，台独势力，尤其是赖清德当局，绝对是属于有前科的老司机。他们在这方面的操作可谓是轻车熟路，如鱼得水。这些年来，每当大陆打出打击台独措施的时候，他们就污蔑说这是在打击台湾。每当解放军的飞机和军舰进行绕台航行，准备震慑台独的时候，他们不仅据此炒作中国大陆威胁论，而且也会说成是在威胁台湾民众。其中最为典型的是，前些年当大陆提出要探讨用一国两制的方案来解决台湾问题的时候，蔡英文当局不仅刻意污名化一国两制，而且将一国两制与九二共识画上了等号，并以此为武器，对认同九二共识的国民党进行了反戈一击，甚至使得国民党内的一些人一度对九二共识产生了怀疑和动摇。
而且他们这样做的最终目的，就是要为两岸的彻底脱钩与所谓的两岸互不隶属的新两国论来创造舆论氛围。而这样一种现象，其实也就再度提醒了中国大陆方面，台独与反台独之间的斗争不仅异常激烈，而且两岸问题高度复杂敏感。大陆每打出一张反独牌的时候，都要清楚地知道，它有可能会被台独势力反向利用，并要为此做好进一步的应对预案。具体来讲，就是这意味着中国大陆在进行反独促统斗争的时候，不仅要有高超的政治智慧和斗争水平，而且在发力的时候要更为的精准，尤其是要在如何团结岛内绝大多数人与孤立一小撮台独分子方面下更细的功夫。除此之外，还得要进一步强化自己的论述能力，打好反独促统的舆论战。比如在大陆出台关于依法惩治台独顽固分子、分裂国家、煽动分裂国家犯罪的意见的之后，赖清德就别有用心地表示，这份意见出台后，台湾90%以上的民众都会受到波及，因为在台湾除了统一促进党之外，任何党派，包括国民党在内，都会被大陆认定为独派，并因此而受到打击。这样一番操作，显然就是要将中国大陆打击一小撮顽固台独分子的行为，刻意扭曲为是在打击岛内的绝大多数人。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大陆方面就应该站出来及时澄清，甚至是做出具有说服力的论述，以安抚住认同马英九所理解的9·2共识的国民党与蓝营人士，避免被赖清德当局混淆视听。